好啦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出名国内外的传奇型的技术过河枪，结合着国际赛主会382区甲中间医疗公益计划，这几冬来到偏乡学校帮小朋友做心脏的义诊。这个是回到伊的故乡母校芬林原点的和平国小，嘛是希望予小朋友一个好模范，未来有能力的时阵，嘛会当回报家乡，造福着社会。 好来，乡亲继续来看这个南投草屯的玉峰宫举办着音乐会，同时来举行着这个奖学金的关键的仪式，要交付着22万，和学校甲这个南投家扶中心，要互弱势的学生来过好年。草屯镇玉峰宫国家家族的2021秋夜星空音乐会，今年上尾市场留伫玉峰宫传送温暖的乐声。南华泼水节，它是一个傣族的一个演唱歌曲啊。今天女高音让我们表现这首非常抒情的音乐，我想大家心里面一定非常高兴。那最后一个将军令是说，能够把我们的士气啊，在疫情之后能够振奋起来。除了分享音乐伫正式演出之前，玉峰宫资源会嘛捐22万的奖助金予学校，为教育尽一份心力。疫情的话，停了一阵子嘛，不能出来了，大家安全起见也不好出来。感觉很好，就是可以更多的表演机会，然后也让自己的情谊更加的好。这场真有特色的音乐会，吸引真侪乡亲去参加，嘛有人感受到玉峰宫各大家族推广国家的用心。